喜欢在卧室这里喝茶，但他这个茶几和椅子都坏成这样了，也不舍得换，太能省了。所以我打算用水管给他做一个可以养鱼的茶几和椅子套装。先找来一些 PVC 水管，这根110毫米的用来做茶几，里面装的这些50毫米和32毫米的用来做椅子。还有这些水管配件是我提前在网上买好的，材料都备齐了。接下来咱们就先开始制作养鱼茶几。第一步，先切2根1米的和2根40厘米的粗水管。在切好的水管两头抹上密封胶，然后用4通管件把茶几的主体框架组装起来。说实话，我婆婆是个特别节俭的人。之前天气热的时候，发现她连空调都舍不得开，房间里闷得很。她总是舍不得用这个，舍不得用那个的，但该有的生活质量得保障。所以我打算趁这次改造，把她那台用了很久的空调换掉。特别费电不说，吹久了婆婆的关节不舒服，孩子也老打喷嚏。这次专门去店里看了下，想着换一台吹着舒服、用着省电还能净化空气的空调，就选了这个小米健康风 Pro。因为之前空调冷风直吹，婆婆老是关节疼，我就想买一台能避免这个情况的。这台外面另外加了个板子，可以把风打散，吹出来就更轻柔，不用害怕老人直吹空调头疼感冒，超舒服。它能直接除菌除病毒，平常空气质量不好，这种又是空调又能当净化器用的，就不用担心鼻子总不舒服了。超1级能效，特别省电，婆婆也不用天天精打细算那点电费了，还有10年免费包修，能用很久，真的很不错。等我再把这套可以养鱼的茶几和椅子做好，婆婆就可以在新卧室里面舒舒服服的休息了。在框架的上面再加高1节10厘米的水管，这个养鱼茶几的底座形状就出来了。下一步用这个打磨片当做模具，在水管的上端开一些观赏孔。在圆管上开孔，难度确实有点高。老话说慢工出细活，一定要耐住性子慢慢来。再把观赏窗好好打磨一下。把做好的茶几底座先放到一边备用，下面就可以开始做水管椅子了。先切一堆50的水管，然后再切一堆32的水管。把切好的水管分类摆出来，等一下就可以按照顺序组装了。真没想到做2把椅子会需要这么多的水管和配件。先把2把椅子的椅腿组装起来，把这8个椅腿弄完，接下来就可以把它们组装成椅子了。第1把椅子组装完成，开始组装第2把。都组装好了，大家看看是不是有点太诗意的感觉？下一步用编织袋把坐垫交叉有序的编织出来。做好以后，看着纹理排列整齐，非常富有层次感。最后把做好的水管椅子和茶几底座搬到婆婆的卧室里，就可以给养鱼茶几制作过滤了。把水泵放到茶几腿里面后，再从对角把出水管引过去，接着给这块塑料板上打满孔，然后再剪出2块圆形过滤棉。把它们放到出水管下面就可以了。
过滤系统装完以后，接下来就是最关键的步骤了，给它装上灵魂灯带，把防水灯带顺着水管内部贴一圈就可以了。下面用这些五彩石子给鱼缸造景，像这种茶几鱼缸造景非常简单，把这些碎石平铺在底部就可以了。接着给鱼缸加满水，再放入我最喜欢的小金鱼。最后把玻璃桌面放到底座上，再摆上茶具。这一套用水管制作的茶几椅子套装就制作完成了。下面带大家看一下效果吧。